渡過呢個困難嘅日子，直至到重建家園，我哋永遠同佢係心連心喺埋一齊。所以我一齊為佢哋承諾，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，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，四川加油，中國加油，多謝加油。多少幸福被抢夺，多少生活在一瞬间被埋没，一切变成梦，泪光在眼眶闪烁，原来沾满了失落的轮廓，不必说，你们背后还有我，未来就是崎岖也会陪你过，一个你一个我，大步不需要脆弱，跟年月走一定会越宽阔，学会用恐惧面对黑暗的角落，为了你为了你我在背后还有我，未来就是崎岖也会陪你过，一个你一个我，看起不需要脆弱，前面越走一定会越宽阔，谁都会有恐惧面对黑暗的角落，原来的生活，认定了这一辈子的承诺，去面对黑暗的角落，黑暗的角落，为了你我再苦也不多，我要你重获原来的生活，认定了
Channel V 现场直播演艺界512关爱行动大汇演，请大家起立，我们一起为四川灾区的受难者默哀。谁能会有恐惧面对黑暗的